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期节目，我是小渊。故事的主人公名为玛丽维尔，出生于1976年，是一位来自墨西哥的西班牙裔女性。2000年时，她加入美军，911事件后被派往韩国和伊拉克执行任务，直到2008年才退役。离开军队后，玛丽维尔决定成为一名女警，为此她搬到了加州的城县，开始在加州州立大学进修，攻读刑事司法学位，期间与母亲同住。然而在2009年时，她的母亲不幸因病去世。由于还在大学读书，加上城县一带消费水平比较高，所以玛丽维尔日常开销比较大，她不想独自承担高额的房租，就让妹妹露西搬过来一起住，但被妹妹拒绝了。为了寻找室友，玛丽维尔在网上发了合租广告，起初一直没有回应，直到某天一个男的出现，他就是凯瑟·乔伊。根据资料，当时55岁的乔伊是个韩裔，自称来自田纳西州，刚刚被老板炒了鱿鱼，目前正在找新工作，同时急需一间公寓落脚。在回应玛丽维尔的广告时，乔伊表示，我是一位韩国单身男性，正在寻找一个小公寓或带厨房的私人房间。你的地方听起来很完美，我很喜欢。我有一只10磅重的宠物狗，我不吸烟，但偶尔会小酌一杯。我自认为是个喜欢保持清洁的直男，性格随和，并与大多数人相处很好。资金方面你无需担心，我目前有足够的储蓄，可以支持这段收入空白期。趁着到城县参加工作面试的空隙，乔伊来到了玛丽维尔的住所。初次接触后，玛丽维尔和妹妹认为这人一脸人畜无害的模样，而且风趣幽默，挺适合当室友。很快乔伊就搬了进来，跟玛丽维尔成了室友。在起初的几个月内，乔伊很少外出，总是喜欢待在自己房间。也许是因为文化背景不同，他很少主动和外人接触。为了让这位室友摆脱孤独，玛丽维尔经常邀请他参加自己朋友的派对。逐渐的，两人从普通室友成为了好友。逐渐的，两人之间的关系突然多了一层暧昧。2013年夏天，乔伊向玛丽维尔表白，提出进一步发展关系的愿望。尽管两人年纪相差20岁，玛丽维尔感到非常意外。我把你当室友，你却想当我床友。玛丽维尔直接拒绝了这份请求，因为她当时已经有了男友。被拒绝后的乔伊非常不甘心，他找到玛丽维尔的妹妹帮忙。不出意外，他又被拒绝了一次。把话说开后，乔伊和玛丽维尔两人约定，彼此间只做朋友，不做情人。起初乔伊遵守了规定，可后来他却屡屡做出怪事。有一次他给专门在身上纹了个孟加拉虎，只因为玛丽维尔之前说过你带纹身会很好看。不但如此，乔伊还改变了穿衣风格，把自己打扮得像个年轻人。不过大叔强颜小鲜肉确实有点不太搭。对于室友这些变化，起初玛丽维尔并没有太在意，直到后来某天，玛丽维尔发现乔伊脸上绑了很多圈绷带。交谈后，乔伊表示自己专门花了1万多美元做了面部手术，目的就是想让自己看起来更年轻。从穿衣打扮到纹身美容，玛丽维尔不知道为了追求自己，下一步乔伊还会做些什么。这份情谊让他逐渐产生了反感。更让他生气的是，由于乔伊一直没外出工作，已经拖欠了好久的房租。种种原因之下，玛丽维尔下了逐客令。但对乔伊来说，他已经被爱情冲昏了头脑，更希望能吃上爱情的软饭。所以对于这份逐客令，他表现一副若无其事的模样。2013年4月21日这一天，玛丽维尔下了最后通牒，如果再不交房租，那你会被赶出去。撕破脸皮后的乔伊立马改变了态度，他甚至还发出威胁，说自己是跆拳道黑带。也许是被乔伊吓到了，那天半夜，玛丽维尔拨打了911。他告诉警方自己现在很害怕，因为室友拖欠了房租，不但不肯搬走，还威胁自己。第二天一大早，2名巡警来到涉事房屋，询问了相关情况，但因为玛丽维尔没法提供足够的信息，以证明他处于危险之中，所以巡警只能口头教育乔伊，要求他在月底前搬出去。在等待乔伊搬走的日子里，玛丽维尔过得提心吊胆。
每天晚上睡觉时，他总会锁上自己卧室的房门。5月2日这天，他发现乔伊这家伙居然还没有搬走，两人因此再次爆发争吵。玛丽维尔打电话向男友保罗求助，电话里保罗告诉乔伊，如果你明天还不搬走，我会亲自过来扔掉你所有的东西。保罗本想女友住所暂住一晚，以保护女友的安全，但玛丽维尔觉得自己可以解决问题，就婉拒了男友的好意。两人计划隔天一起去打垒球。挂断电话后，玛丽维尔回到了自己房里，可他不知道的是，这一晚死神已经悄悄站在了门口。求爱失败的乔伊因为这场争吵变得无比愤怒，他觉得如果自己得不到玛丽维尔，那其他人就更不用想。到了第二天，也就是5月3号星期五，保罗发现女友缺席了比赛，前一晚还答应说要一起打垒球。保罗多次联系女友，可一直没收到回复。隔天5月4日早上，玛丽维尔的妹妹露西收到了姐姐室友乔伊的短信。乔伊说玛丽维尔昨晚一夜未归，自己非常担心。同时乔伊说自己还给警方打了电话。对于乔伊这番好心，玛丽维尔的妹妹并没太在意，她只是觉得姐姐在外面过夜也许是有自己的安排。可逐渐的，越来越多人发现没法和玛丽维尔取得联系，直到这时他们才决定报警求助。来到涉事房屋面前，警方打开了玛丽维尔的房门。当时整个房间看起来很正常，没有明显的血迹和打斗痕迹，但妹妹表示房间的情况跟姐姐的习惯非常不同。姐姐每次出门时都会把床上物品收拾整齐，也会记得把灯关掉，可现场的一切都无比缭乱。与此同时，警方发现玛丽维尔失联那晚，她的室友乔伊刚好也没在家。更令人不解的是，警员进入公寓之前曾试图联系乔伊，但电话一直没打通，乔伊也一直没回拨。直到后来他们才知道，原来当时乔伊就在车里坐着，通过望远镜观察警方的一举一动。过了好一会儿才下车来到大门，装作满脸疑惑的模样。为了找到玛丽维尔，周围人找遍能找的所有地方，但就是没找到人。第二天，玛丽维尔失踪的消息上了新闻。监控摄像头显示，她最后一次被镜头捕捉是5月2日晚上，在公寓楼下放房租支票。自此之后，就似乎人间蒸发般不见了。由于乔伊被怀疑是最后一个见到玛丽维尔的人，所以他被带到警局接受询问。他承认在前一晚自己因为房租和玛丽维尔吵了一架，但吵完后自己就回到房里休息，其他事情就不知道了。在询问中，警方发现乔伊身上有新鲜的淤伤和抓痕，但他说这是在公园拉鱼线时伤到的，没有确凿的证据，警方只能让他离开。2013年5月13日，玛丽维尔失踪后的第9天，周围人为他举办了烛光祈祷会，当时乔伊也参加了祈祷。当时他站在人群的最后一排，悄悄地观察一切。为了找到线索，警方提取了乔伊的 DNA， 拍摄了他的裸照，还安排警员秘密监视他。警方发现，因为没法在公寓上网，所以乔伊经常会去图书馆蹭网。有一次，乔伊搜索了一些奇怪的内容，例如一些人口失踪案例，手机是否必须开机才能被追踪，甚至还有尸体需要多长时间才完全腐烂这些问题。5月16日，玛丽维尔失踪后的13天，在使用图书馆的电脑时，乔伊看到了民众为玛丽维尔发布寻人活动。在搜索活动地点时，他专门把地图切换成卫星模式，特地把地点定位到某片丛林。在做完这一切后，他立即删除了浏览记录。警方知道乔伊的上网浏览记录就是他们一直在等待的突破口，他们马上派人排查了莫基斯卡峡谷。在搜索进行了30分钟后，一名警方发现了奇怪的东西。在用铁锹铲去表面的泥土和杂草后，结果真的发现了一具尸体。当时尸体被人残忍破坏，根本没法辨认身份，直到法医用牙齿鉴定后，才确定他正是失联多日的玛丽维尔。尸检报告出来后，警方立即以涉嫌谋杀逮捕了乔伊。被带到警局审讯时，乔伊不但非常淡定，还盘着小腿，像极了一位不把警方放在眼里的大爷。1年后的2014年7月8日，加州法院召开了庭审。
法庭之上，检方播放了玛丽维尔给911的电话录音。他当时整个人非常不安，很怕室友会做出疯狂的事情。检察官告诉陪审团，因为对死者求爱不成，乔伊残忍杀害了自己的室友。警方还证实，他们当时去公寓找乔伊问话时，发现他身上有新鲜的割伤和擦伤，很可能是作案时留下的。但辩护律师则反驳说，虽然警方找到了死者的尸体，但他们无法证明他是死于谋杀，更无法直接证明他是死于乔伊之手。作为室友的乔伊只是没有正确处理尸体，而且乔伊的浏览记录不能证明他与死者直接有关，他只是恰巧浏览了这个地方的地图。听完辩护律师这些话，小袁不禁想起一句话：律师的嘴，骗人的鬼。数番辩论后，乔伊被判2级谋杀罪成立，需要在监狱服刑15年。尽管很不满意，但他还是被押回了监狱。被判刑后，乔伊给法官写了很多封信，说自己是清白的。他表示，在整个调查过程中，警方始终没有在尸体上找到自己的痕迹，包括指纹和 DNA 等等。警方最有力的证据也只是那个距离尸体发现点有相当一段距离的地图浏览记录。仅凭这些给一个无辜的人定罪，这还是美利坚的民主吗？乔伊多次希望法院能召开重审，但他的请求全被拒绝。直到今天，乔伊还在为自己的清白而努力。为此，他还专门写了一本书。另外一边，玛丽维尔的家人也做出了回击。他们把这件事情拍成奈飞纪录片，名为《史上最糟糕的室友》。通过这部纪录片，玛丽维尔的家人向世界阐述了他的悲惨故事。在被关押10年后的2023年2月，乔伊成功申请到了获释机会，目前已经从监狱走了出来。玛丽维尔的亲友对此提出了抗议，提前把杀人犯释放出狱，就等于怂恿他们继续犯罪。玛丽维尔的遭遇被报道后，有些人表示非常不理解。作为一个接受过军队训练的多年女兵，遇到这种事情不应该如此害怕。但也有人认为，玛丽维尔遇害的原因不是因为她的懦弱，而是在于她太善良。她知道室友在美国孤身一人，无依无靠，才会带她参加各种社交活动。可惜她的善良却断送了自己的性命。最后再次提醒大家一句，小心你的室友。我是小渊，我们下期再见。